高锰酸钾是一种强氧化剂，能抗菌除臭，经常作为氧化剂、防腐剂、消毒剂、除臭剂、解毒剂、吸附剂、着色剂、脱色剂等等使用，使用面非常广泛。我们养兰花的时候也可以用它来帮着消毒杀菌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高锰酸钾。这瓶高锰酸钾之前用过，但是之前用的不对，所以自此以后心生畏惧，就有点不太敢用它，生怕又出问题。但毕竟它真的是个好东西，不用也可惜了，买都买了，还是尝试着用一下吧。图片就是我拍的瓶子里的高锰酸钾，可以隐隐约约看到是细长的颗粒状结晶体，猛一看是黑色，多少也泛着一点紫光，没有任何味道，平时状态非常稳定，可以溶于水，但遇到某些材料可能会起火，比方说遇到甘油会马上产生强烈的火焰，与有一些物质接触甚至产生爆炸，比方说双氧水、乙醚、乙醇、硫酸、硫磺等等，如果接触高锰酸钾可能会爆炸，所以存放这些东西的时候需要注意，不要把它们混放。用高锰酸钾来杀菌消毒用的主要是高锰酸钾水溶液，它的杀菌能力是跟浓度有关系的，浓度越高杀菌能力越强，但是高浓度的高锰酸钾水溶液是有很强的腐蚀性的，如果给植物使用浓度过高的高锰酸钾，不仅仅是杀死了细菌，连植物本身也被杀死了。所以我第一次用的时候就是犯了这个错误，浓度太高了，通常千分之一的浓度就能杀死绝大多数的细菌的繁殖体，2%到5%的浓度在24小时之内能杀死多数细菌，包括它的繁殖体和孢子。这儿可能需要稍微解释一下什么叫做细菌的繁殖体和它的孢子。打个比方说吧，比如说这棵花，整个这个植物呢就相当于是细菌的繁殖体，因为它可以繁殖嘛，可以结种子，但它结的那个种子就相当于是细菌的孢子，就是它可以再生成新的细菌嘛，细菌的下一代。一般来说，种子比植株本身更能抗衡恶劣的环境。曾经听说从古墓里挖出来上千年的莲子居然还种活了，这要是一棵上千年的藕或者是一个荷花等等的肯定活不了了。所以细菌也是这样，它的孢子比它的繁殖体更难杀死。所以前面说千分之一浓度的高锰酸钾溶液可以杀死细菌的繁殖体，但杀不死它的孢子。那这就意味着用过高锰酸钾之后，虽然把细菌的繁殖体杀死暂时是没有问题了，但是有一天它还会卷土重来，因为孢子还在，还活着。那可不可以用 2%到5% 的高锰酸钾溶液泡24小时呢？这个不行，因为这么高的浓度植物本身也被杀死了。另外这儿还必须说一下，高锰酸钾溶液必须现配现用，2个小时之内用完，不然的话基本上就开始失效了。所以真要是泡24个小时，还必须每隔差不多2个小时换一次。给一些没有生命的东西消毒杀菌是可以泡24个小时的，但是记得要每隔2个小时换新的高锰酸钾溶液，不然就没有用了。我今天配的这个高锰酸钾溶液是要给花用的，所以一定不能浓度大了，是希望它有千分之一，可是我又实在找不着可以称到这么精确的秤，我就这样做，用个刀尖儿到瓶子里炸了一下，刀是干的，没有水，沾上来几粒就塌吧，就只有这么一点儿。您看水的这个颜色都已经是粉红色的了，
从侧面看是非常透明的淡粉色，从上面看颜色略微深一点，但也还是粉色。我目前没有什么烂根的蝴蝶兰需要去泡高锰酸钾水，那我就找一颗长满绿藻的蝴蝶兰试一下，因为高锰酸钾也能除藻。对了，配置高锰酸钾溶液一定要用凉水，不能用热水，热水会让它很快失效。凉水也要是比较干净的水，不能有杂质，否则高锰酸钾会首先去跟杂质发生反应，杀菌的效果自然是大打折扣。配置完之后两个小时之内用完，这个前面咱们有提到过。蝴蝶兰的根就泡在高锰酸钾溶液里泡个20-30分钟吧。泡过蝴蝶兰的这个高锰酸钾溶液，我也没有让它浪费。这颗大花蕙兰不是出了问题，因为要开花我又不想打开换盆，所以我把高锰酸钾溶液都倒给它了。这就是高锰酸钾的另外一个用法，直接用合适浓度的高锰酸钾溶液去浇去灌植物的根，这样就可以杀死土里的细菌。对这个大花蕙兰来说，我其实应该早点用，前面不是说了吗，对它心生畏惧，我就把它给忘了。这会儿想起来了，如果不换盆想要杀死根系的细菌，可以用1/1000浓度的高锰酸钾溶液直接去灌根，这样就可以杀死根上的和根周围土壤里的菌。虽然杀不死它的孢子，但是眼下的菌先杀死，先把烂根的问题解决了也是好的。比如我这颗因为想看花不想马上换盆，先灌点高锰酸钾水保住眼前的平安，等到花谢之后再打开清理烂根换盆。我已经灌了高锰酸钾水好几天了，给它高锰酸钾水的时候它才开成这样，现在它已经开成这样了。根的情况看不到，所以高锰酸钾水杀菌的情况自然也看不到，但至少知道这次的浓度对花来讲没有伤害。那颗泡过高锰酸钾水的蝴蝶兰也安然无恙，只是盖在根上的那些绿藻就还在那儿。不知道那些绿藻是死掉之后在那儿呢，还是说还在活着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高锰酸钾的残留物是没有害的，而且如果它留在花盆里的话还是肥料，锰肥钾肥，所以高锰酸钾还算是一种不错的杀菌剂吧，能杀死各种细菌。家里的卫生洁具也可以用高锰酸钾溶液来杀菌消毒，但那个浓度可以稍微高一点，比方说可以用1/1000的来给洁具消毒，还可以给人的皮肤止痒，或者洗水果蔬菜，甚至漱口，但是这些都要求非常淡，不能太浓，不然有腐蚀作用。如果不小心让高锰酸钾进到眼睛里或者嘴里，赶紧用大量的清水去清洗。如果已经进到了胃里，赶紧喝大量的牛奶或者生的鸡蛋。当然处理完之后还是要再去看一下医生比较安全。前面有说过遇到某些东西可能会着火，如果是高锰酸钾引起的火是可以用水去扑灭的。平时高锰酸钾应该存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而且要用不透光的瓶子装着。所以您看我买的这个瓶子就是白色不透明的瓶子，我又额外给它放了一个塑料袋，这个塑料袋也是可以密封的，能封口的那种。我主要也是怕那个瓶盖打开以后密封性就不好了，怕受潮，所以再用塑料袋把它装起来。我在配置高锰酸钾溶液的时候我也是戴着手套的，是怕一个不小心再出了问题，但如果小心一点用的话还是挺安全的。
如果家里有小孩，就要特别小心。